台湾人最喜欢啊，卤味。只要看这一集就可以学到两个步骤。过去爬山的路上不可以啊，保证学得会的。保证学得会的大厨菜，今天为大家来示范什么呢？就是台湾人最喜欢啊，我们的卤味啊。我们今天来卤的是凤翅，就是鸡翅。哎，怎么变两节呢？应该是三节哇。来，不管是两节翅、三节翅都无所谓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把它稍微腌制一下，蒜头、香油、酱油。因为卤肉卤味，它没有上色，就感觉它就是白切肉。就没有那么好吃。那我们呢，要让它上色更快速，就是放糖。糖的部分呢，它在加热，它也可以保护它的表皮，它会让它焦化。把它卤一卤呢，我甚至待会教你怎么样变成现时下卖得很好的焦糖鸡爪或焦糖凤翅。你要再冲击这个产业就对了。像我上次冲击九份芋圆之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取一只锅子，我们来浅油半煎炸的方式。好，来，煎的过程呢，我们来看一下。今天我用这一个来当一个诀窍，甘蔗，无论是白甘蔗或者是我们黑甘蔗啊，红甘蔗啊、哦、红甘蔗哎，都可以。这哪里买得到呢？最近超市有卖。我都建议大家到菜市场或者是到夜市，或是爬山的这个路上半路上不可以啊。哎，为了这一节甘蔗不得了。它可以慢慢的让甜分带出来，以及呢它的蔗香。那有些人呢，他甚至会把它用火烤过，有一种炭烧的感觉。把它稍微放一下，很漂亮吧？我都上色了。来，刚刚我们中毒生有买错啊，这凤爪就把它丢进去，不用特别讲。接下来就把我们的甘蔗、蒜头、辣椒、青葱、八角、酱油，我们一样把它烧一下。我们还有一个步骤要烧，还没有加水，绍兴酒很重要。绍兴酒，一定会有人问说没有绍兴酒，去买了。绍兴酒、黄酒、陈绍都可以，烟酒公卖局出的都是一模一样。再度打开来，非自入，非自入哦。光看这个颜色，这个香气不得了啊！啊，来，我们的冰糖少许，白胡椒加水，现成的卤包来。我们最后再次叮咛一下，有没有发现它的颜色会褪？没有，因为我第一次我已经把它煎上色了。我们把上盖卤大概是15到20分钟。好，来，这两者已经都完成，把它夹起来，你就可以吃了。但是呢，我觉得颜色你可以再漂亮一点。我们现在来做一个焦糖，我们这是二砂，我们把它炒融化。当然有些人会用黑糖啊，但是黑糖会有一点深色，太深了。二砂啊，它是比较琥珀色，我比较喜欢。我们这一个卤汁，来，哎呦，原来是卤汁加，对，卤汁啊，它又可以让它浓缩，让它味道再巴附一层，稍微煨一下，赞呢，会不会，哇，整个变冰糖卤味，我的妈呀！这箱卤凤翅。把它改变为冰糖凤翅，只要看这一集就可以学到两个步骤不一样的呈现方式。我不知道你喜不喜欢，喜欢，喜欢哦，希望你都会喜欢，谢谢。好，现在的幕后花絮是我们通常在录完以后哦，问你中间方式你在拍照片，什么时候到这边在录，这边在录，这边在录。好，谢谢师傅。谢谢师傅。谢谢。辛苦你了。辛苦大家。